迟早有一天你会在万众瞩目下出现，身披金甲圣衣，脚踏七彩祥云，来迎娶我的。星红，若有一天你知道这一切都是因为我，你会不会恨我？这不怪你，事出巧合。这不是巧合。确实，哪里就这么巧了，不偏不倚，偏偏是今日。没事的，王爷，六个月后你再娶我也是一样的。惊鸿，六个月后还愿意嫁给我吗？这叫什么话，难不成便宜都让你占尽了，你还想不娶了？只有你不肯嫁，哪里有我不肯娶。我相信你，王爷，我相信呢，迟早有一天你会在万众瞩目下出现，身披金甲圣衣，脚踏七彩祥云，来迎娶我的。星红，若有一天你知道这一切都是因为我，你会不会恨我？和之前一样，在外人看来就是吸干精血而亡。今日这城内诡异命案频发，怕是有大事要发生了。嗯，我若是能帮你查清此案，有什么好处？惊鸿公主尽管开口，要什么给什么，只要你要，只要我有，从此一生，只要你要，只要我有。或许是我想多了吧。表哥，怎么又是你？不是跟你说过吗，表哥是我的，你怎么就是缠着他不放？你就是这样对待你的救命恩人的？我又没让你救，晦气。